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老师呢，在前1个月的时候拍了一期视频，成功的进军了上海滩。这条视频呢，引起了全国网友广大的反响，有很多地方的朋友们呢，都叫我去进军他们的省市。这不，今天的话又有一位台湾的朋友叫我进军台湾，横扫台湾的维修市场。具体是什么情况呢？我们来看一下。这位朋友呢，是寄了一台苹果的电脑给我，他寄过来的时候呢，是散装的，连装都没有装起来。他说：“老师你好，这台 MacBook Air， 其他维修店家表示 CPU 挂了，无法维修。但是我不死心，期望你的巧手让它修复。但愿不止进军上海滩，直接进军台湾。”这是一台11寸的苹果啊。这个老哥说拿到其他店家的话说是 CPU 挂掉了。他们为什么判定是 CPU 挂掉了呢？我们3电看一下现在是什么电流。这种苹果的电脑拆掉电池以后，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它应该会自动开机的。我们插电。插电的话，它好像会自动上电哦，但是又掉电了，哎，又开起来了。电流的话跑到 0.4， 但是电流的话没有跳动。像这种苹果的主板，如果说要开机的话，应该要到 0.8、0.7 左右才会亮机啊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应该不亮机。它跑到 0.4 以后又掉电了，然后呢又重启了。像这种情况，大概率的话可能是 BIOS 或者 CPU 挂掉了。这块主板老师我仔细观察了一下，发现 BIOS 的话是被刷过的。可以看到这个 BIOS 附近的话是有明显的焊接痕迹，其他地方的话看一下并没有动过的痕迹啊。难道老师我今天真的又要干 CPU 了吗？这块主板呢，刚刚老师我量了一下，发现主板的供电呢已经全部都出来了，肯定不是供电的问题。BIOS 的话也是被人刷过的，99%的话肯定不是 BIOS 的问题。如果是 BIOS 问题的话，也轮不到老师我进军台湾了。不过老师我刚刚仔细观察了一下主板呢，发现这个主板呢原来是进水的，这个上家呢不知道为什么进水的地方呢也没有处理一下，具体是哪里呢？我们来看一下。老师我刚刚非常仔细的观察以后呢，发现就这个地方有点进水的痕迹，可以看到这2个滤波电容的话，这周围的话都有点黄黄的东西。另外我还发现一个不正常的地方，那就是这2个滤波电容的中间，这里的话好像掉了个键啊，可以看到这里有个焊盘，如果说没有装键的话，焊盘的话应该是白色的，可是它这里的话却有点黄色，极大有可能是因为这一块进水腐蚀了。这里不知道是电容还是电阻，因为进水腐蚀了以后呢，可能这个角位完全就腐蚀掉了，也不知道是怎么的，它就掉走了。现在我们打开图纸点位看一下，看看这2个电容中间是什么东西。如果是电容的话，那应该问题不大；如果说电阻的话，可能会影响开机什么的。刚刚我们这里掉了个键，点位上呢对应的就是这个东西，它是一个 R6119，说明它是一个电阻，说明的话我们今天有机会啊。它的名称呢是 SPI-IO3， 我去，这个好像是 BIOS 上的一个电阻啊。我们打开图纸看一下 R6119， 图纸上的 R6119是一个15欧的电阻。这里跟蜘蛛网一样的东西呢，其实就是一个 BIOS 的数据线啊。我感觉我今天可能轻松进军台湾了，因为那种电流的话不是 CPU 就是 BIOS 啊。现在的话我们已经发现它的 BIOS 的话居然断了一根线，这个电阻这里掉的话就相当于这个线断掉了嘛。我们先把这个电阻补上看看，我们先把这里刷一下，再给它加点锡，把这个焊盘给加锡。这个电容挡在这里不好加，我们把这旁边2个电容吹了。再来加锡的话应该好加了。它好像都不吃锡了，不吃锡的话我们给它刮一下，因为它已经氧化掉了。这样的话就好吃锡了。接着我们找一个15欧的电阻，顺便把它2个滤波电容也换掉，因为那2个滤波电容呢都发毛了。电阻电容的话都补上了，我们再开机试一下。刚刚电流的话好像跑到 0.3、0.4， 我们看一下现在的话有没有什么改变。插电，哎，电流跑上去了，有 0.6 度了。像这种情况的话有可能是好了，我们接上屏幕怎么试一下？这边的话我大概拼了一下，我们开机试一下。电流的话跑上去了，屏幕的话已经亮了，但是因为这个老哥硬盘没有寄过来，估计等一下的话会闪问号。好的，问号的话已经出来了，说明这个电脑的话应该基本上修好了。这块主板呢并不是 CPU 坏掉了，还是 BIOS 的话断线了。这老哥叫我进军台湾的维修市场的话，老师我的话就不进军了，
因为老师我的话毕竟是农村人，今天好不容易赚到点钱的话，还是来潇洒一把吧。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大家早点睡觉，明天的话早点上班。只有挣到钱了，才能像老师一样过上非常奢侈的生活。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